们这趟车的这个旅客是很多，但是主要是学生，他买学生的车票就比较便宜。然后其次就是乡镇上面的菜农和果农，把他们出产的新鲜的蔬菜和水果运到附近的乡镇城市里面去，增加他们的收入。就是我在这趟车工作10多年，我感觉到这趟车就是承载了这些村民乡民他们对我们美好生活的向往。我们都是坐火车来的，慢火车来的，政策很好，我们办了这个卡，也不用收费，卖的又快又好。